嗯，大儿子掉下去了。那个是小儿子。儿子啊，哇，吓到直接掉下去了。对。想说，对，吃完就上来了。还有啊，还剩的不多，塞嘴里了。因为刚紧身都大的，哇，好吧。假巴黎都还没吃。因为他之前那个手都被受到一次经验以后，对。爸爸所吃的爸爸吃的不多。他可能在里边有先喂他们。对。现在蒂亚都是在捡剩下的那个黄叶，黄色的叶子掉下来。这个乌桕树的叶子，他们喜欢黄色的。坐下来了。假巴黎还靠在妈妈旁边，因为他受到教训一次以后，要妈妈安慰一下。对对。爸爸这些是平的，其实是有东西，但是会看不出来。对，第二个他是一直在警戒。他有看到陌生人呐。因为遇到一些不熟悉的人会紧张。对。如果是跟他相处久、熟悉人之后，他就会已经习惯了。哇，恁个没有经验过，都还吃得很开心。小儿子却很快乐。对呀。妈妈还在那边。